起这个相声呢？首先要懂得语言艺术。你也懂得语言艺术？不在话下。我看你是癞蛤蟆打呵欠。什么意思？好大的口气。好，今天我就来考考你。放马过来吧。这反义词你懂吗？你是指说反话？不行了吗？没问题，来吧。好了，我说天，该你了。那我说地，是不是这样？不错，我说东，我说西，我说南，我说北。对的，真不错。这有什么呀？小意思。哟，说上话他还真传起来了。再来啊！我在前，我在后，我在左，我在右，我在上，我在下，我快，我慢，我松，我紧，我软松松，我紧绷绷，我松。越来越松，我紧的难受。你干嘛那么难受？我都快给憋死了。回来吧。再来。我逛大街，我走小巷，我喝可乐，我吃毒药。我干嘛吃毒药啊？你可别想不开呀。少啰嗦，再来。我离，我笨，我美，我丑，我美如天仙，我丑八怪。我天才，我白痴，我聪明，我饭桶，我香，我臭，我香味扑鼻，我臭气熏天，我脸皮薄，我脸皮厚，我爱面子，我死不要脸，我这么好啊？哦，你聪明，你老是弄个圈套，让我傻傻的往里跳，不行，这回咱们俩得换换。王一言说，咱说好的，换，废话少说。好吧，那你就先来吧。我强，我弱，我硬，我软，我厉害，我善良，我蛮不讲理，我温文儒，我怎么又绕回来了？算不算重来？我看还是别重来了，还是我先来吧。我内行，我外行，我内行我样样精通，我外行我样样稀松，我拔虎牙，我拍马屁，我满腹经纶，我一肚子大便。怎么又来一会啊？你看
领着。